思念女儿太保。在福宝曾经出入的门口，不停发出低沉而悲伤的吼声，对着那扇紧闭的门左右瞅寻着，随后对着这扇门嗅着，似乎想要找到女儿福宝留下的蛛丝马迹。一无所获的他，无奈地转身，迈着沉重的脚步走向园区。此刻他的步伐异常缓慢，他不停地低吼着，目光中满是不舍与无奈。他突然蹒跚地转身，盯着那扇紧闭的房门发呆。就在他转身的瞬间，让我忍不住湿了眼眶，因为他的这个转身承载着一个母亲对女儿的深深思念，更体现了母爱的伟大。此刻他一定在期望，他心心念念牵挂着的女儿能突然从那扇门走出，然后和往常一样依偎在他的身边，和他一起嬉戏打闹。然而这一切又是那么的遥不可及。爱宝无奈的扭头，眨巴着眼睛，显得是那么的无助。他犹豫了片刻，默默地转身，再次向那扇紧闭的房门走去。看着他稳健而蹒跚的步伐，迈出的每一步似乎都承载着千斤的负重。爱宝的身躯不停地扭动，可步伐却始终不乱，每迈出的一步仿佛都是在跨越一道道无形的情感羁绊。往昔的眷恋与此刻的无奈在他的心里互相拉扯，让他的身影透露着无尽的落寞不舍。来到门口的他，继续默默盯着紧闭的房门嗅着，这一幕让人感到既心疼又难受。